云伟秀书法，熟悉何云伟的都知道，他向来喜欢和各路圈内大咖合影，并且在网络平台上晒出何云伟。何云伟从年初何云伟晒出温哥华华侨春节晚会主要演员合照，其中包含了郭冬临等大咖级别喜剧演员，欢迎中国艺术家访问加拿大这几个字尤其抢眼。只是对于年轻的何云伟来说，艺术家这三个字是不是有些为时尚的？何云伟演话剧，何云伟在各个领域都能沾上边，比如曹禺先生名剧《北京人》全国巡演收官演出中，何云伟还客串了一把话剧演员，演得好坏小编无从知晓。不过这一张张合影着实不少，姜昆如今天津卫视新鲜开播的相声类综艺节目《笑里相迎》再次成为何云伟晒照的主阵地。这档节目是姜昆一手策划，汇集了何云伟、高晓攀、苗阜等多位主流相声界名人，也邀请了雷克生、刘亚金等多位跨界艺人参与进来，旨在对相声的传承和发扬。何云伟的雷克生从何云伟发出的照片上看得出，他又抢镜了。主持人李丁、裴京韵在最左边，而苗阜在最右边，何云伟却占据了最好的中间位置。无论是气场还是论资排辈来说，看上去有些不妥。何云伟这一张，何云伟直接把自己放在 C 位了，看得出他的野心很大，是要与苗阜平起平坐了。不过他的个子最矮，处在中间位置很尴尬。